谢谢大家。有个题外话，刚才在欣赏季老师美好的翻译的时候，真的感受到看电影不要坐第一排。好的，那这首歌《和平颂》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也希望能够走进大家的心中，也希望可以走进更多人的心中。谢谢。是永恒旋律。
常感谢周深老师精彩的演唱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的。